大家好，我是超立方，今天要来跟各位介绍一款背后有着精致设定的手游，也就是 D2 真女神转身 Liberation。 这是一款以恶魔作为武器，在都市里与恶魔并肩作战的经典之作。但是你知道吗？这些恶魔的背景设定都来自于世界各地的传奇神话。现在就让我们来盘点这些角色的精彩故事吧。北欧神话故事，洛基。洛基有在超级英雄电影之中出现，他是北欧神话之中的火神，但是又因为太爱恶作剧而被称为奸诈之神。传说中有一个巨人精通工匠技艺，他跟众神约定能够在三个季节之内就为阿斯加打造出城墙，但是要求以太阳、月亮以及女神弗雷亚作为报酬。而巨人的帮手竟然是一匹神马，拥有神速的搬运能力。眼看距离期限三天就要完成，众神不想献出太阳以及月亮，于是便派洛基出面解决。当晚洛基化身为一匹雌马，试图勾引神马。果不其然，巨人在没有神马的帮助之下没办法如期完成城墙，于是就被索尔一锤处死了。但是故事还没到此结束，当晚神马追到了洛基，而且还跟他化身成为的雌马生下了传说之中的八足神驹斯雷普尼尔。看来咱们的恶作剧之神这次是整到自己了。凯尔特神话，幻魔库夫林。库夫林这个角色源自于铁器时代的凯尔特神话，在这个神话之中，战士们只要立下誓言就可以获得超自然的力量，但是一旦违背誓言就会付出惨痛的代价。库夫林立下了绝不吃狗肉以及绝不拒绝款待的约定，成功换得了力量，成为爱尔兰最英勇的战士。殊不知在旅途中，他被女巫用计陷害，吃下了狗肉，想要消灭他的敌人趁机攻击他。他在将死之际把自己绑在石柱上，直到乌鸦停在他的肩膀上，众人才知道一代英雄的死去。罗马神话，妖精提泰尼亚。提泰尼亚这个角色源自于罗马神话之中的月亮女神阿提密斯。阿提密斯也就是我们所熟知的太阳神阿波罗的姐姐。阿波罗嫉妒阿提密斯爱上猎人，于是就激怒他，让他用弓箭射向湖中心的黑点。没想到传来了一声惨叫，阿提密斯发现他的爱人惨死在自己的剑下，让他痛不欲生。宙斯不忍看到自己的女儿如此难过，于是就将猎人升到天上，化为我们现在所熟知的猎户座。在这个事件之后，阿提密斯再也没办法原谅阿波罗。传说中就是因为这个原因，太阳跟月亮再也没有交集。苏美尔神话，夜魔莉莉丝。一般人认为亚当唯一的伴侣是夏娃，但是苏美尔神话里面却有不同的记载，莉莉丝才是亚当第一任的妻子。但是因为受不了他的大男人主义而大声呼喊上帝的名字，瞬间移动离开了伊甸园，来到了红海，并且开始用自身的魅力来诱惑恶魔，并且以每天100个的速度产下恶魔之子。相传他就是我们现在所有已知恶魔的源头，甚至还成为中世纪黑魔法精神的崇拜象征。哎，对自己的另一半好一点，不然他有一天会变成恶魔之母。你还想知道哪些手游更多更好玩的幕后秘辛？请记得在影片下方留言，也请务必按下订阅以及铃铛，才不会错过每周的新影片哦。